不是，都录完。张伦，你不想想为什么郭老罩我吗？郭老就罩我半天，你不琢磨琢磨吗？然后你们就没人搭理我吗？就，你说把他围下来就得了。哥，您说我们现在怎么伺候您？您才能带我跟伦哥去？咱找一地按摩去吧。走，不是，哎，开房，我们俩一人左脚，一人右脚。好，我俩给你按摩。一人左脚，走走。哎呵，行。他还得拍照。这样发微博有点过分了。哥，啊，你能先把我们哥俩心生了吗？生星是吧？生什么星啊？你是不是玉麒麟呢？聊半天，你要不是玉麒麟，现在咱们就杀人灭口了。哥，你是不是哥？不是你那个谁，张九龄在哪儿呢？张九龄在哪儿呢？怎么了？你要拽着他们仨一块生是吧？不是，我在蒙张九龄去。你不是玉麒麟啊？玉麒麟是啥呀？是吧？是吗，哥？你说实话。啥是玉麒麟呢？行了，二位啊，下一步你们知道该怎么办了？不是，我这。哎，你不是玉麒麟啊？老师，把这手给我舔了，杨哥。哥，哎，我说，不是，就南哥，伦哥，不是，我们俩半天给他捏脚，我手都起疮了。行。您是人吗，哥？不是玉麒麟，你在这儿，我巴巴的，我一个小腿和大腿和脚趾头，我一个个给你捋的，我想杀他。